迎收睇东盟点评，我是钟慧莹。内地新冠肺炎疫情趋于稳定，不少公司厂房陆续复工。江苏苏州一间家具厂为了舒缓员工的压力，竟然在这段时间举办了 KISS 比赛。究竟是放松一下心情呢，抑或是罔顾播毒风险呢？以下去片看看。十几对男女员工拉低口罩，隔着透明玻璃接吻，而其他员工就拍掌助兴。负责人马先生说，已经用消毒的酒精棉抹了透明玻璃好多次，参加者大部分都是夫妻或者是情侣。他们说疫情令到大家很压抑，在工作里面不能够放松心情，就容易出现生产事故，于是举办了这一场庆复工赛接吻活动。在非常时期举办这一类活动，实在令人难以理解，而且令人担心有播毒风险。外界批评就算厂房复工都要做好防疫措施，大人复工玩 KISS 被闹爆，反而小学生在学校仲懂得防疫。海南各小学开学复课，餐厅里面实施无声饭堂制度，减少飞沫传播。除了有隔板，学生吃饭时不准倾偈，想要加饭、加餸或者加汤都没问题，做个手势就得了。一个拳头代表加饭，一只手指代表加汤，伸晒五只手指就代表要加餸。你知啦，疫情都未结束，无论大人同细路都不能够掉以轻心嘅，否则疫情随时嚟个谷底大反弹，到时喊都无谓啦。转睇一下台湾疫情最新情况，台湾海军东木舰队磐石舰爆发群聚感染，出现了24宗确诊病例。对于这次海军染疫的事，究竟谁应该为此事负责呢？是三军统帅的总统，抑或是国防部长呢？磐石舰上有377个官兵，其中148个人曾经求医，原因是晕船浪，亦都有发烧、头痛、肠胃不适等等的症状。台湾的国防部星期一深夜再发声明指，舰上各项病历和医疗记录已经全数移交流行疫情指挥中心，以厘清确诊原因，绝不隐瞒。中国时报评论分析，事件爆发之后，军营入面的口罩不足的问题亦都浮上了台面。军营中由于难以顾及彼此间的社交距离，对于口罩的需求量非常大。但是纵使军队有口罩工厂，但是可能因为所生产的口罩优先用于援外需要，亦都只能够牺牲了台军的配给数额。民众不禁开始担心，台军会不会成为台湾防疫的最大破口？外界质疑国防部试图用挤牙膏的方式来隐瞒疫情。非常时期防疫绝对不能够掉以轻心。今集讲到这里，多谢收看。